无尽冬日，这是现如今广告最多的游戏，虽然一眼看过去就是个披着兵器时代的皮，完事内核是氪金彩头的 SLG 游戏，所以一开始我玩了一下就得出了一坨屎的结论，然后就结束了。但没过多久，我的好后面叮当猫说要带我玩，还氪了2万块钱，让我随便氪点，跟着他后开坑。我一寻思，我操，这不是爽彩头爽玩？那我跟着玩了几天，觉得是有内容可以做视频，可以开坑，甚至我还为这游戏专门开了个合集。就我当时是想着，这游戏至少能做个什么4期吧，因为这第1期结束之后，这叮当猫打上头了，陆续又氪了5万，一共氪了7万。我觉得7万怎么说都能玩一段时间吧，而且博城也氪了2、3万。结果没想到啊，第2期咱们这个系列就完结了。为什么呢？带我细细道来。在上期视频结束之后啊，这游戏的基地保护道也差不多到时间了。而我们的盟主叮当猫，他的想法是我们一个门打一整个服，非常夸张的想法。但是毕竟氪了那么多，不是没有可能。那怎么打一整个服呢？很简单，就硬打。当时没什么军师啊，什么战术之类的，就是看到谁就打谁。最先遭殃的是 GGY 和 CMD 嘛，在第1天他们家的高站就被撞烂了，敌战只要没护盾就被打。完事只要是这个区的高站，第1天都被叮当猫撞了，什么 KFC 啊、ACE 啊，也就是后面的1门和2门，在第1天我们就惹了全区的门。那当时我们觉得无所谓 ，SLG 嘛，反正氪的比你多，踩的就是你的头。然后你敢还手打我们家人，我们就派高站支援自己家第1站，给你兵都撞碎了。这游戏的彩头机制是这样的，你撞人家一定吃亏，就算你的兵比对面多，也是你吃亏，因为你死兵，对面不死，兵是优先进医院，超过医院总数的兵，医院就炸了，就开始死兵了。但耐不住大伙都是1、2级兵的时候，叮当猫就7级兵开始撞你了。而且这游戏为了让你彩头踩得爽，特意提供了花钻石可以兵快速飞到人家家门口，瞬间开钻，不给对面一点反应时间的机制。甚至盟主可以把我们的盟主宝飞到人家家门口，再让我们花点钻石或者道具飞到人家家门口开钻。而这也是臭名昭著的疯狂星期五闪击 KFC 事件。我们 NBA 们在星期五晚上突然全门飞到人家 KFC 家门口开始乱转。我虽然没有道具贴能过去，但我花钻石飞过去转了。我的兵都是高级兵，虽然少，但是精，所以1万5可以赚人家3万的兵，给对面嘎嘎赚碎。这 KFC 给我们一顿转，一群人都着火了。离得我们这比较近的3秒左右就能到的兵都给撞没了。然而有这么一个人，也就是未来的榜1，他是不是拖我不知道，因为原本是说肯定是拖，后面好像又不是啊。他的行为很奇怪，自家门给我们打了，他不立刻爆氪踩回去，他慢慢氪和我们慢慢玩。就是保持和我们盟最高战力差不多的氪度，所以搞得大家伙都觉得他是拖来刺激消费呢。因为正常氪佬都是会发力，直接氪爆多些踩你，而不让你保持同氪度，故意跟你打的有来有回。这一战真的是打得弹尽粮绝了，我2万兵打到最后只剩1000多兵了。叮当猫联合众人激发彩头的力量，8个人联合和对面11个人对冲，打了2边都没兵了，大家伙都把自己的队员打没了。这每次对战几乎就是一个648啊，就是有这么氪。当时我就发现没拿下 KFC 好像晚上要遭罪了。那天当晚，对面用相同的战术飞过来，把我们给打了。不过因为我在他们面前是小卡拉米级别的，所以没注意到，没打我。我当时还在外面，不知道这回事，没上线录素材。等我上线的时候，我们已经被打爆了。叮当猫跟他问大伙，觉得 KFC 的高蛋是不是拖？而我们 NBA 所有人都已经玩不了游戏了。那会叮当猫还想着踩头踩回来，对面不知道咋回事，还有资源狂暴兵，而我们是真的弹尽粮绝了，什么加速卡、钻石啊都用完了，那是挤不出一点兵了。现在只有2条路可以走，要么爆氪好几万给他当天踩回去，踩到对面玩不了，要么就原地解散，加到对面盟里。其实也正常，别人都是稳稳发育，一开始没打人，我们盟一上来第1天全打 GGY 脚踩 CMD， 而且打人根本拿不了人家资源，因为人家资源早就在下线之前就去升级建筑或者爆兵了，所以我们就单纯的踩头。完事第2天又去打 OVO， 还有别的什么盟，基本每天都要打4、5个盟，而我是个踩头先锋，见到人就踩，打不过就集合群友踩，以至于那会我的击败排行能到第2名，全服的前10这样。因为说白了，我就氪68块钱，只要有个高蛋看我不爽，没人踩我2脚，我直接退游就完事儿了。与其慢慢发育什么不干，到后面看个路边的野狗要被踹死，不如重拳出击，能打爽多久爽多久。这游戏又不是什么你可以练练技术把头踩回去，或者是你不想被踩头躲起来就行了。这游戏躲不了的，也没有什么技术可言，平常用完了被人踩退游了就完事儿了。我最明白这个道理了，因为我踩的人都是那种低战没怎么充钱的人，他们自从被我们来回踩几天之后就再也不上线了。你就说上线干嘛呢？一上线发现兵全死干净了，整个门基地都爆了，开服活动那什么打血怪都完
玩不了。这游戏的玩法真的非常简单，也非常的野蛮。你能不能玩游戏都在人家高赞的一念之间。游戏里所有的玩法都是彩头绑定，只要人家高赞一个想法，你就不用玩游戏了。想象一下，你一直没去打人，天天开个保护岛自己造建筑，做每日任务像玩 QQ 农场一样，上线收个菜就下线，感觉还挺轻松的。没事和人聊个天，然后有一天晚上有个比你厉害的人突然想打你了，没有为什么，就是想打你了。派了5、6波兵过去给你机电干着火了，干碎了。你上线一看，家里兵死完了，每个任务都做不了，因为你没兵了，只能花资源再囤兵。没兵这游戏直接就玩不了了。就打个比方，你玩 QQ 农场，你种的菜别人来偷，并不只是偷1、2个走，是全给你偷了。你上线什么都没有了，要重新再种，或者用什么道具加速收菜。完事你菜放在仓库里面，人家可以派他的蔬菜大军来打你，把你仓库里的菜再抢走，那怎么办呢？只能充钱了啊！不充钱就是等着给人踩头啊，没什么好说的。你觉得不充钱也能玩，那是正好没人打你。在 SLG 游戏里面，弱小就是罪，强者就是要羞辱弱者。更别说这游戏可以给你来个基地飞你家门口踩你，就比如说我直接飞到这什么 CMD 家门口，一个一个踩，咋办呢？这上线除了灭火开罩子，什么事情都干不了了，只能被横人踩头啊！现在我们的门也记了，分崩离析了，都加入 KFC 去了。那我们这个系列也完结了，没想到这么快啊！那我这上线随便惹个人，把我的物资全送出去吧。哦，正好我家在 CMD 旁边，之前打了他那么多次，怪不好意思，把资源送给他们吧。先让你高赞把自己兵赚完，这人5万兵被我2万赚碎了1万多啊！哦，我看到这个人好像在线，而且战力还行，我们送他吧，只是一个飞天大作，飞在基地旁边开转，每次过去转都是几千兵，我把物资送给你了，那反正我都不玩了嘛，你们这些居民什么的，之前不是喜欢抗议吗？直接把炉子关了，让他们等死就完事儿了。OK， 我们做个总结吧。如果说无尽冬日是有人带你玩，而且那个人是全区氪的最多人，那这游戏还挺好玩的，你可以去踩别人头。那这样的话，这游戏在我答辩排行榜里能排到宗师级左右。但可惜最有可能的情况就是你进去什么事情没干，突然被人踩头了，奖金1门2门什么的战力不够，直接干退游，或者说你很有钱，你自己氪能榜1榜2，这样也不是不能玩。那在我这里，这无尽冬日是必须荣登天仙宝座的，非常有意思的游戏啊，有意思到这个系列人第2期就被腰斩的程度。那我想这是本期的球牛啊，如果还喜欢的话，可以给个3关注，寻更多搞笑超视频。那这样吧，我是李虎，我们下期见。